天生造的孽，今生做其业。你看这个天下这个老板，身体就看你们这样子都不咋地，坐着上课都打哈欠，你看你体能怎么样嘛？第二个是老婆，你看你七夕节，你看人家妈的泡妞去了，你还来上课，你这搞的，一看你七夕节也不会浪漫到哪儿去，对吧？第三个，那小孩教育就更不用说了，妈老婆都管不住，还想小孩，那小孩误跑哪去了？咱们身体不行，老婆，小孩，父母亲照顾，你说你要做老板的，你能有什么好结果？是天生造的孽，今生做其业，那他没有办法。但是呢，大家都想做，为什么呢？都想尝试人生价值绽放，我要成就一番事业嘛。到最后事业没成，头没了。有的人呢，当然他一辈子也就比较适合做打工，他也不适合去做创业。你也不要指望所有人都跟你一样。都创业，有的人他天生就是打工的料，他打工也能打得很好。你让他去创业，那就是害他。人家本来也没什么太大的追求，人家觉得享受人生是最好的，没有对错。人生只有一句话：我要，我愿意。大家同意吗？你仔细思考，人生只有一句话，就我要，我愿意。我要过的什么样的生活，我愿意为此承担一切责任。啊，你看马云，说白了，他今天那么大的成功，那也是不容易的。你可能看到网上马云以前搞过光头，为什么搞光头啊？那是他身上有病啊。其实人要能干点成果的人，哪个人不是被逼的？哪有什么自觉啊？妈都是被逼的。做老板。为什么你做老板？你是当年没找到工作，没办法自己创业了，给自己弄份工作，要不然就被老婆瞧不起。你看很多男人为什么能成功，那就是因为老婆瞧不起。后来他赌咒发誓要弄个公司，证明你当年没选择我，你眼睛有问题。为什么很多女人后来变成女强人了？那也是被逼的无奈。结果嘛，投靠一个老公一个，投靠一个倒一个，投靠两个倒一双，投靠三个倒一对半，或者说妈的还是靠老娘自己吧。最后女人变成女强人了，女强人也是不容易的，常常给他们鼓励一下。女强人搞到最后能把老公都训练成为员工，因为她已经习惯了在公司指手画脚，调兵千军万马，回到家就把老公调动出去，我跟员工在公司谈事情。所以女同胞们实际上是很不容易的。所以不管男人和女人，只要做企业家的，都是很荣耀的一个头衔，也是一个很辛苦的职责和岗位。掌声给自己。所以我再重遍，学股权最大的悲哀是老想分老大的，老想分老大，你能有多少？一会儿都给分没了。一定要记住，搞股改是裂变公司，而不是捆住高管。能明白这意思吗？要不断的让他在他打下来的天下，在你打的天下里面分，不要老想我天下在我的天下里分。我这1亩3分地已经定了，他们必须再往外面再打个1亩3分地，在你的1亩3分地里面去分，明白我意思吗？你就能听懂这个，你就知道我讲股权跟别人讲股权不一样。